他的意思他没有谈到那种超大的项目，他可能没有做，但是其他说明他全部都砍掉了，所以就是他在讲说政策还没有成熟的情况，先不要对外讲，这个因为他是这样的，看怎么跟施老师商量。 反正我就说，但是你还是要看他那个政策，还是要说。好了，好，卡了 ，keep 不哦，拜拜，拜拜。 财政部啊，42条，上次处理完了以后，他说这个文字比较不顺畅，有一个文字人的意见。对，我处理好了，处理好了，叫他说闭嘴啊！这个大家没讨论，他在讲什么，又不是他决定的。对啊，有啊有啊，对啊对啊，跟他讲。哎，是，所以没找他当主委啊，是这样。 哎，不会啊，不会啊，中国也会配合，放心。你还要当主委，我也觉得这个话很多，我知道。